在现在整个有关于林静怡这个状况里头，毫无疑问的啦，我觉得他会抓所有的议题，我觉得他是全面开战的啦。嗯，至于这些议题本身丢来丢去，因为他那毕竟是念医的，我不得不承认，为什么现在那么多医界的人涉足政治，这些人真的说实在都好脑子啦。所以他们的一些逻辑，一些诡辩的逻辑永远不会缺啦。我觉得这个是在林静怡的部分，但是我自己其实比较关注，我关注的角度向来是就像我写评论的角度一样，都比较怪啦。我其实很关注林静怡有没有这个命可以选上，所以你当然我不是从神秘学或者八字嘛，生辰八字。我觉得主要是这样子，因为林静怡是，我觉得林静怡对我来说非常有意思，她是接下来很非常非常值得观察在台湾的政治风气、政治等等之类的。现在蔡英文说她那么强，可能没有人比她强了。蔡英文的意思是这样子，可是林静怡强在哪里啊？他过去有哪里当中有什么公众的知名度？或他在医界有什么样的建树吗？他担任过什么样的行政职务？大家曾经凝视过他吗？他没有，他就是从网络社群冒出来的人，然后变成了应该说他不知道为什么变成不分区立委。对，而且在网络上突然讲话很大声。对，我觉得他就是这样子，是一个巧妙出现的人。当然，我说这个巧妙是有点讽刺，其实因为严格来说，我们的蔡英文总统也是很巧妙变成总统的人啦，否则以他来说，做一个幕僚的人，蔡英文过去一个幕僚的人，然后也不积极，也没有派系，卡来卡去，卡来卡去，人生怎么变成这样子？有一些女性从政其实是很有意思的，因为我最近有一些朋友，女性的朋友，不知道为什么在现在五十多岁，我们这个年纪突然又想从政，所以林静怡是我观察，但我要强的重点是，林静怡是从网络社群当中冒出来的人，所以她一直有一种网络社群当中很明显的议题饥渴症啊。就他就一直要丢议题出来嘛，他一天不丢议题，他就全身痒嘛。这是一种病吗？这种病，你有没有看医生啊？就像现在王定宇也是这样子嘛，教堂哥哥也都这样，这一坨人都这样。这个、刷存在感啊。对，他们就是要一直丢东西出来，如果他们没有丢东西出来，没有很多人每天有反应，他们就是觉得痒就只能难受。我觉得长期以来看林静怡，他就是这样子。我觉得他这种饥渴症本身，所以说实在的，在大战略上，我非常非常支持，无论严康和国民党或包括刘秀燕，你根本不要理他，到最后的时候再推出该有的人选。然后，当然他一些乱七八糟的议题当中要回应，不是严康和，不是刘秀燕。可能无论是国民党或等等之类的，要有一些回应，也不能都没有声音。不过现在如果有些荒谬的议题，我们会发现很多网民会帮忙回应了，这个也蛮精彩的。可是这里头要讲的一个重点是说，林静怡是很有可能在他现在接下来一直到选，你看到明年还那么长的部分的时间，他一直一直丢议题，你知道丢到当中会麻痹，而且有个东西是最后他变成林静怡丢的议题都会有点烂掉臭掉的感觉。我在关注一个什么东西呢？各位，我觉得是这样子。台湾的政坛或者是全世界的政治文化跟所有的次文化里头有一个东西，是有一个东西叫做坏女人，坏女人典型，就是说在这里头任何东西都会有，在一个领域里头一定会有一个坏女人，有一个反派。台湾政坛各位想想看，现在除了比如说，对不起，惠文哥很讨厌蔡英文总统之外，可究竟在台湾政坛，我们能够说出什么样的人的风格是倾向或偏向坏女人典型？我们现在那么多人看韩剧，那么多人在看各式各样的戏剧，包括在身边市井小民里头、街头巷尾，在东讲西讲的一些东西，包括现在所有包括三立民视最高收视率的本土剧里头最红或最受到瞩目的，大家最讨厌的是什么？都是那个反派的女人，一定要有一个反派的女人。台湾现在政坛恰好没有反派的女人。我觉得林静怡再这样下去，一直丢议题，一直饥渴，东挑战西挑战，人家根本不了他。我觉得林静怡的政治形象，在我的预测，慢慢的会更趋向于一些所谓我刚刚讲全世界的政治文化都有的那种坏女人典型。一旦他如果有再多像我们刚刚这样，坏女人都是最红的呢。而且这里头可能要比坏，因为我们还有那个我的学姐，待会可能会指责要负责的 Coco 姐哈。所以这里头其实他们也会互相合作，互相撕逼。大陆的活侠叫做撕逼，就扯头发到一种极致，大家要去争夺这些所有的支持者的部分的眼光。可是要知道林静怡现在的部分路线，这种状况是这样子，他走这种很极端的路线，连他的敌人是不是严宽恒都没有出来，他已经这么强烈了，又丢议题，找不到敌人，他们应该打严宽恒就直接要打卢秀燕。卢秀燕现在不鸟他，你觉得他会没有不会再找敌人吗？我觉得我觉得他会追下去，他还是会再找各式各样的敌人，我们等着看。我觉得他会继续锁卢秀燕，继续打。
因为我觉得不止，因为他有饥渴症，而且他也要蹭一些社会的热度。现在我们是几乎每天媒体里头都大家都在盯着他，可是盯到的地步，媒体也会麻痹。如果他没有丢东西或在盯新的人，而可是不要忘了，在选举这件事情是这样子，你真正要打赢选战的部分来讲的话，大家都是各有蓝绿，都是各有你自己的基本资本盘，然后你要向中间选民去渗透，慢慢去渗透或获得他们。林静怡一旦一不小心，恰好成了所谓政治文化里头有的一定有的坏女人的典型当中的所谓坏女人的心之下，中间选民就不会被渗透了。像刚刚我们提到他去没有去参加疫苗或疫情这部分的会议，这个新闻一出的时候，我觉得网络上当中所谓知识分子就立刻先丢包了。我觉得知识分子，除非我觉得极端政治主义者，就觉得这个人不是只是开会，就这个人把他的政治的逻辑或等等之类的放在他该担任为全民考虑的之上。我们在谈到说，在判断政治人物当中的一些价值，因为你可以很台独，你也可以支持本土，可是呢，如果你遇到性命，你遇到一些很普世价值的东西，最后你是这些价值在互相竞争。林静很明显在所有的事情当中，啪，都是一些无聊的甚至没水准的政治价值放在最上面，把其他重要事情都一概抹去。所以我一直认为说，林静如果在他做妇产科的生涯几十年以来，如果他有任何因为政治价值，比如说陆配他的病就不看了，或者不认真看，或者也不接生，只要有任何这种涉及到基层普世价值的坏女人的行为一出来或爆出来的时候，林静怡就完蛋了，她就会变成坏女人。这个坏女人当中，她就是就第一时间抹黑。对，我觉得当然是这样子。争议哈，我觉得她可能要争议，她也习惯那个社群的争议。可是政治人物的争议，她有技术，你要能冷暖交错。有些东西你可能很坏，在政治上就骂眼眶一道之类的，骂死去活来。可是你一定要搭配一些本人个性的温情，这是一个政治操弄的技术。即使连川普他在美国打选战也都要做这样的事情。所以如果没有这样子做的话，慢慢的其实林静怡的部分，他如果现在看起来，刚刚讲他有个社群饥渴，每天要丢议题，他就要找敌人抓刘秀没有，后面再抓其他人。我觉得久而久之，他自己就把自己弄臭弄烂。我一直认为林静怡，我对他的预测是他最后自己自爆，也就是说他在乱丢议题里头，最后他的形象虽然你感觉起来很强悍，可是他会变成一个政治的台湾现在没有这个东西，然后我觉得那是虚位以待，社会当中虚位以待一个政治上的坏女人，只要有任何足够的事件证明他在性格里头或本能是如此，他变成像世间情，他变成像所有的那些本土剧当中，哇靠，怎么这么坏？既然呢，哇，你说妇产科医生竟然大小眼，哇，怎么孕妇或怎么之类的？一旦有任何这样的消息出来的部分，他就万劫不复。我觉得也就是说，现在就在对付林静怡，不用跟他对抗，包括这些议题，在总的大战略架构上当中，我觉得就盯着他的这些议题，看着他的焦虑，甚至必要时激发他的焦虑。我觉得在这个焦虑过程中，不断的丢议题，让他慢慢变成一个全台湾都接受的政治第一或唯一的坏女人。